一至一至二，如何使用 Scratch 来制作游戏？想到要学习如何使用 Scratch 来制作游戏，是否有既期待又怕受伤害的心情呢？因为如果学会了制作游戏，毕竟是件非常酷的事情。但是想到制作游戏这些，又都需要到程式语言，真的有一点恐惧。其实我们只要掌握好一些原则，像是写出游戏文字大纲，想好游戏制作流程，依照流程逻辑对应出相对的程式，制作游戏就不会像想象中那般困难的哦。